这集将会带你们来看 Top Tree 最大占地面积 7.4 acres 的马六甲新项目之一，就是它啦。它坐落在马六甲皇冠上的红宝石区 Guadalasamana， 不到两公里就可以去网红打卡景点 Jungle Street， 是游客来马六甲的入住首选哦。它也是未来地标性建筑物，吻合着办公楼、shopping mall 以及住宅区。是全马六甲最多最大 facility 的公寓，总共有100种设施，分别为 resident use 还有 tower suite use。两个 towers 50-50对比，完全不用怕 busy leaf， 不用怕潮，不用怕别人占你车位，更不用怕你的邻居天天都是陌生人，还有你100分的隐私自住空间哦。想买来做 Airbnb 的你更合适，因为开发商已经细心设计给每位投资者这一栋 tower suite， 让你们别开 AGM 投票反对的烦恼，也让你不用再看邻居的脸色来影响你 homestay 的生意。讲到 homestay， 我派来 Airbnb 大佬全权帮你注意，完全不用担心你的单位如何设计，不用特地回来管理你的租客，不用担心你的短期顾客群，更不用担心请不到保洁阿姨。现在你只需要选对单位，并且交给我们 Airbnb 团队处理，实现你的收入自由还有时间自由哦。这里的款型一共有五种 types， 有投资者最喜欢的 Type A， 一房一厕635 square feet； Type B， 两房两厕796 square feet； Type C， 三房两厕972 square feet；Type D 两房两厕自带阳台818 square feet， 和 Type E 三房两厕自带阳台1002 square feet。 不管你是投资菜鸟还是老鸟，300多千就能入手了。简约的设计风格不仅让你省更多费用，还降低维修成本呢。不用自己管理，也不用操心顾客，在家里每个月躺着赚3-5千不是问题。不要再失去赚钱机会了，赶快过来了解好康，马上联系我的团队，我是用我们秀人间哦，拜拜。